要出场的是，他有着一副可以唱出最清风的清澈嗓音。让我们掌声有请《不得不爱的女生》弦子。我是弦子，很多朋友都是通过《醉清风》还有《不得不爱》认识我的。我觉得我是一个挺大胆的人，我身边的朋友都叫我张大胆，因为我姓张。第一次有人问我的时候，我马上就答应了。大概过了两天吧，我就怂掉了，我就开始问自己，我是真的这么大胆吗？我就给我爸我妈打电话，然后我爸我妈都特别的兴奋，说去啊，有什么好害怕的？星星。啊，对对对，好，慢慢。前天闪着又腰了，结果今天又闪着腰了，典型的好人伤疤忘了。我不能输给我自己。我刚刚在垫子上我练的都挺好的，在那个网网上我在下来。要练到六点吗？别人来两次都会翻跟头了，我还在这拍拍肚子拍腰，我再练一会儿呗。慢一点，蹬。觉得我可以去到决赛，不管可不可以拿到冠军，我一定都是跳台上的孔雀。去跳的时候把手带起来，不要往前带起来，腿夹紧。好嘞，加油。弦子登台之前，他的教练李娜还对他做了最后的叮嘱，温习了一下动作要领，弦子开始登上跳水台。我们看他已经接近了三米，还没有停留，继续向上，向五米台进发。弦子会停在五米台吗？哦，他毫不犹豫，根本没有停留的意思，抬头看了看，又向上走，再向上是7.5米，7.5米，好像还没有女生上过这个高度。他还在向上走。弦子来到了10米平台，今天出场的第一位明星学员，第一跳就上了10米高台，这是北京美中国型跳跃第一个走上10米台的女选手，她就是弦子。因为你知道，只有男生高虎目前登上过10米台，牛群老师是在被我们拦不住的情况下面上来的，我能够真正的感受到那个站在10米台上的那种紧张感。其实我第一次站上10米台的时候，心中没打算跳下来，对，然后是一个意外。那跳下来了，跳到空中也没有什么好犹豫的了。好，勇敢的弦子，请准备。
向后跳水直体，背对水池。如果一定要专业的话，这个动作叫做200A，也就是一个反身面向跳台跳下的冰棍。我首先想赞叹的是贤子，你的体型真漂亮，腿真长。贤子其实是一个非常乐观的女孩，她在训练的时候，大家从 VCR 里面看到了有一个动作，她是背入水，那个时候呢，其实她的背当时起来的时候是全红了，所以她非常乐观地说，大家你们快来看啊，我背后有一个印章。太棒了，真太棒了。我申请先说啊，今天玄子你是目前啊我看到从 VCR 和所有跳水的女运动员里边最不痛苦的，最乐观的，用我们这圈的人说话就是最二的。如果你做主持人的话，你的名字一定叫二二，不叫一一。我确实是22号生的。啊，真的？那你全二到一块儿去了。不，但是你站在十米台上那种勇敢的精神啊，首先感动我们没得说，那姿势也绝对是国家的，健将级运动员的水平。但是没想到下来跳了一冰棍儿。我其实还蛮怕高的，那今天选择没看出来，完全看不出来。我从来不敢去蹦极，但是我第一天来跳水的时候，我就去了十米台，我觉得我踏出了挑战自己的第一步。但是你唯独让我安慰的就是，你至少啊，你整个的训练过程没那么痛苦，你这个享受的过程让我们很舒服，这特别体现体育精神。听我们专家说说，贤子小时候有没有说想要？做一些运动啊，有没有什么业余的爱好？因为像你这样的条件，我觉得没有进这个跳水队挺可惜的。对，手长脚长啊，条件很好，修长的身材。我小的时候我妈有想让我去学跳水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学钢琴，之后我就懒了，妈就想开发我另一个爱好，想让我去学跳水。结果去了专业队看了人家训练之后，我就吓跑了，我觉得挑战很大很恐怖，我不敢去。那这一次来参加也是想要挑战自我，就是做一个以前没有完成的一件遗憾的事情。然后呢，整个的人的身体啊其实已经开始有点旋转，哎，转了差不多有90度吧。哎，其实我建议你再转个90度，不就是180了吗？180度可以算一个难度分啊，就加一个转体，以后选择多转2圈也挺好。周老师向后的跳的时候呢，就感觉因为看不见后面的水，你不知道自己还有多长时间能落到水，所以人的控制能力会要求要更高一些。我就给你一点建议啊，如果说你刚才摆背的姿势很漂亮而且很专业，那你在你起跳的瞬间，你是手是在上面一直是并着手落水的，如果这样落水的话，实际上你整个过程中的控制会很难，平衡的控制。如果说你在以后在训练的时候跳这个动作，你可以把手带起来之后啊，你可以有一个滑背的过程，从带背上去下去这样子入水，因为手背就像一个翅膀似的，它可以这样入水，对，它可以控制你整个身体的平衡落水，跳得很不错。没有勇气没有平衡能力跳不出这种动作来。谢谢老师，谢谢三位老师。接下来咱们请评审团为贤子打分，我们第一个上十米台的周老师，我打8分。十米台8分，不错。小鹏，从难度分来说的话，冰棍其实非常容易，但是今天的表现我觉得非常的好，所以我给出8.5。8.5分，比周老师还多给了0.5。妈妈，我跟他们两个人想的这个脑子里转的事儿不太一样，我在猜想，你一跳就上了10米，难道你在十米上还有另外的一个动作可以继续吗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特别想成全你，我给你8.5分。8.5分，谢谢咱们评审。我们来看看贤子，这样贤子的第一跳得分是25分，也感谢你为我们的成长公益金募集到了25000元。这样呢，我们再来看看贤子在第一跳之后的排行榜情况。今天北影美中国星跳跃第一季第二场的比赛，贤子第一个出场，目前25分，暂列第一，祝贺你！谢谢贤子，请后场休息，话筒给我，谢谢。
三位明星学员要出场了，他是时尚界的宠儿，超级名模，现在成功转型，在影视圈也有着不俗的表现，让我们有请钟伟鸿。我是周雨彤，中国模特自信大赛的冠军。教练，你给我选择了一个非常没有安全感的一个动作。我最怕的就是这个，有点下腰的感觉。我们能不能先从那个让我先到处感觉一下？不仅缩屁股啊，我那么高的，我还是觉得我不够往后倒下去的那种勇气。他手拉着手就一起往后倒一个，我不会。让他试一下。不是，不倒下来我绝对会抠羊，我不是自由不去，我不是。很害怕。我脚都发软了。你不能在那种很慢那种状态。那样不行，不能那么快吧？我们必须得反复的、反复的、反复的练习。压力挺大的，然后我又不愿意让别人看，我不敢跳下去。对不起，现在可以不要拍了。我努力做一下，我试试看。在练习的时候摔的，就姿势不太正确。特别疼，敷了差不多就是十几个小时的冰吧，就一直在敷着冰，它才能够慢慢的压下去，要不然今天可能会更肿，比较影响到我到时候跳水的时候。就是我们这行的要干干净净的，就腿上看出来好看嘛，我没有办法。接其他的工作，那我就自己专心的跳绳。我还是觉得这个很大的挑战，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试试看。周伟彤上场之前对他做最后叮嘱的教练员是李娜，2000年新奥运会女子十米跳台双人金牌的获得者，金牌教头，冠军教练的一对一辅导下，得到了最好的指导。伟彤呢，已经开始走向了跳台。他过了3米的高度，直接还在继续向上走，来到了5米处，停留了一下，确认是5米，他已经向跳台的前端走去，他选择的是5米跳台。欢迎伟彤，不管是在 VCR 里面还是在现场，我们都看到伟彤的魅力真的无法挡，因为你几乎拉着所有的人陪你跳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我觉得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大家跟我一起的话，我比较有力量。然后你看一下我们的现场，因为刚刚李娜教练也有跟你说要把腿夹紧，是你的动作要领。我们现场有粉丝，刚刚有一个男粉丝带头喊了一句：“周伟彤加油！”然后你的动作要领也用灯牌帮你做出来了，有感受到他们给你的力量吗？感受到了。特别感谢我的那亲友团，他们真的特别的努力帮我做的那个加紧的牌子，虽然有点搞笑，但是我觉得心里面特别的暖暖的。看到你身上的伤之后，每一个人都很心疼，请将镜头往下。天哪，这是一个女孩的腿吗？没关系的啊，我本身下半身的颜色就比较的深一点。我觉得这个伤，很快就会好的，没关系的。谢谢大家的关心。也就是这样的伤，让我们看到，这才是真正的练过。那今天没有人可以帮助你把你的腿夹紧，然后扳住你的腿，还有信心可以完成好这个动作吗？我有信心。伟彤，请准备。
周伟彤跳的是002A 向后倒下直体，从五米台上跳下。姑娘空中呢很注意自己的姿态，但是翻腾还是稍微过了一点，所以入水的时候角度有点大。看到这个慢动作，大家可能就理解了为什么她的腿的正面被拍出了那样的淤青，很不容易。掌声鼓励一下周伟彤。看这样的腿才知道这叫真的练过啊。我真的没跳好，今天我特别不高兴。有点遗憾，觉得没有完成教练的。没有，因为我这腿就是因为这后倒练的，然后我的教练跟我说，周伟彤这个后倒没有一个女明星跳，我希望你能跳好，因为这个很难。是的。可是我练成这样我还是没有跳好，对不起了。伟彤，你要知道，如果说只是刻苦就人人都能跳那么好，那就没有世界冠军了。我们参加这个节目，参加这个星跳月，重在参与，态度是第一位的，难度高度都是次要的，所以我们为你的态度再次鼓掌。这个动作真的是翻不好就是跪在水里，所以膝盖每次都磕成这个样子。刚才他实际上选择的这个向后直体倒下呀，看起来简单，但是实际上非常非常不容易练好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我们现在在训练的包括像吴敏霞呀、陈若琳呀，到今天为止天天都要练这个动作。你在倒的过程中，踮脚要倒的马上倒的时候，你的脚要离台，要勾脚离台才能控制你的翻腾力，它才不会过。再下次再试试。好，希望我们得到了真传，是真摔真拍。我们请评审团为伟彤打分。周老师，虽然你很勇敢，这个动作确实对你来讲还是难度挺大的，你也能勇敢跳下来，但是我给你的分数是7.5分。7.5，翻腾太弱。小鹏，7.5分。谢谢。不错，也是7.5分。田林老师，伟彤，专业的老师啊，心都硬，因为他们是做专业的，不像皇上，皇上啊，就狠不下这个心。所以我给你9分。9分，有高分。我们来看看伟彤这一跳得分是多少，24分。好，这样我们来看一看伟彤这一跳在排行榜上的排名情况，请看，24分，周伟彤排到第二位，恭喜你。也感谢你为我们的成长公益金募集到了24000元，谢谢，请回后场去休息。